大家好，今天是4月22号，星期一啊，我不知道大家周末过得如何。那么周末呢，我收到一个电邮哈，非常有趣，就是我们有一个朋友呢写了一个电邮给我，说 Warren，你在这个电视节目上啊说股票说得滋滋有味的，但是呢，你看你们公司自己的股票，像 CIX 啊，股价上周呢确实不断的创出新低，而且放量了啊。你先把自己的公司搞好啊。那么首先我想说明的一下，就是我们。虽然 CEIX 是我们的自己的股票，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去说老王卖瓜，自买自夸。今天呢，我们在这个节目当中呢，自己自买自夸，稍微自买自夸一下，也分析一下为什么如果说业绩非常好，但是股价却下跌呢，该怎么办啊？那么首先来看一个上周我们就是我们业绩公布以后我们拍的一个视频啊，来。中文投资网2013年财报前9月营收激增92%。2013年4月16日洛杉矶讯，2013年财年前三个季度，中文投资网营收达119.7622万美元，而去年同期营收则为62.3388万美元，同比增幅高达92%。公司亏损较去年同期下降了20%，亏损共减少了21.3214万美元。公司首席运营官 Brett Roper 表示，上市公司策略咨询业务出现的增长让我们备受鼓舞。若每年能成功与几位新客户签订此类支持服务合同，公司营收将得到大幅增长，而这也将成为推动公司未来实现净收入的强劲因素。公司 CEO Warren Wang 表示，我们在升级的广告和 IR 服务业务上取得了不俗的成就。通过与客户签订延长期的合同，我们将为客户取得更好的、更可持续的成果。此外，我们还新增了几种新的订阅付费产品，这些产品在第四季度就已经开始为公司带来了额外的销售业绩。相信这些服务以及其他产品将扩大我们的客户群，并增加公司营收。好的，我们再重复再看一下，就是我们看图一哈，就是 CIX 在最近9个月哈。股价呢，就是它的营收啊，上涨了93%啊。那么这是图一。那么第二呢，我们也可以看到股价呢，却在上周呢出现持续的走低啊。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给大家总结了2点，就是图三，就是当你在 OTCBB，就是我们讲的创业板市场上呢，投资人呢普遍为散户情绪，他们更多的是关注股票的上升与下跌，而不会关注公司的基本面啊。第二呢，基本上没有基金的持股，所以是非理性的这种成分呢是非常非常大的。那么，同时呢，我要给大家看这个图四哈，图四大家可以看到，我们上周呢，周五、周四、周三呢，大家可以根据这个 OTC shortreport.com 这个网站上的数据呢，显示我们这个股票接近有15万股呢被非法的抛空。什么叫非法把它抛空呢？就是说，证监会的是规定5块钱以下的股票是不能抛空的，但是有一些做市商呢，依然抛空你的股票啊。那么现在该怎么办呢？我就是讲周末的时候大家过得如何呢？就是我们收到这位朋友的来信哈。那么我们想要回答他的呢，有几个方法，大家看最后一张图。就是第一呢，我个人呢，我作为一个个人啊，今天我们在这个节目当中，以美国宪法第一条作为我们的保护范围，就是我们的言论自由与我个人的言论自由。那么我个人会在这一周呢，会买我自己的股票。我个人觉得就是说，3毛钱以下，我们的公司非常非常具有被低估了哈。第二呢，我们觉得就是把公司做好。如果说一个月、一年，有90%以上的营收的增长，如果市场不继续忽略你的话，那么我觉得我们可以就是继续把公司做好，赚钱以后呢，把股票进行一次分红。那么我们这次分红呢，可能比例会比较大。当然，我们现在这是以前所谓的展望哈，forward looking。那么我个人觉得就是说，这个一切仅供参考哈。那我个人觉得就是说，真正要把我们公司做好，作为管理方啊，我们的目标是把公司做好，而不是把股价炒上去。那么如果每天只专注于股票的话，那么我相信很多人呢，就是而不专注公司的基本面，那这个公司的股价呢，迟早会下跌。而如果把公司的业绩做好的话，那么我相信股票上升呢，会是迟早的事。那么有一位朋友呢，我讲一个笑话，他说，
如果我一个每天跑到这个上市公司的这个厕所里面哈，看到每天如果说只关注这个公司股票的CEO 呢，那我觉得绝对不会投这家公司的股票。所以我个人觉得呢，要回答这位朋友的话呢，我觉得非常容易，我们只要把公司做得更好。那么希望大家呢给予我们中文投资网 CIIX 更多的支持。好，谢谢。